从无线电波到光学波段到紫外到 X 射线到伽马射线全波段的观测，用到了全球大概从地面到空间的19个大型的观测设施，都是国际上最先进的。在全球这样的观测来在同时的开展还是第一次。天马望远镜更多是在这个协同观测，因为我们是在相对比较低的射电波段观测。